老板，老板，你在干什么？子民们，你看，哦，向日葵，子民们，你看，这是朕为你打下的江山，随便摘，随便摘啊，随便摘。老板，老板，你又在干什么啊？不是跟你讲过了吗？是朕为你打下的江山，要讲几次啊？看看就是。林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